不掉色的面筏，一要洗得勤，洗得清。二，如用肥皂水和碱水洗的话，必须在水里放些盐。三，洗后要马上用清水漂洗干净，不要使肥皂水或碱水久浸或残留衣料中。四，不要在阳光下暴晒，应放在阴凉中放处晾干，直接用染料染制的漂革布或标准布。颜色的附着力一般比较差，洗涤时最好在水里加少许食盐。先把衣服在溶液里浸泡10到15分钟后再洗，可以防止或者是减少褪色。对于牛仔衣服掉色来说，用食盐水浸泡是最管用的。